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7日公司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天有什么新闻重点。中央气象署针对中南部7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清明连假各有2阵方面会影响台湾天气真无稳定。美国在台协会 AIT 主席罗森伯格今年第2届来台湾访问，今仔早起嘛甲总统蔡英文见面。柏林第4站台北市又搁增加一例，目前有31例通报，12例有验出米加菌酸，2个人死亡，5个人搁伫加护病房的急救。新闻先来看中央气象署针对南投、云林、嘉义、台南市、高雄市、还有屏东县计共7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这个所在今仔早起嘛拢是大风大雨，有真侪民众伫困眠中醒起来。气象署嘛提醒，最近的天气无介稳定，会落大雨、单雷公、透大风，所以民众都要特别注意。初一半暝，街仔路顶悬虽然无半个人，毋过上大雨、扇强风，就敢若是做风台共款。雄雄落强降雨个死呐，互民众规暗拢困袂着眠。中央气象署初一针对嘉义县、台南市、高雄市、屏东县等南部的县市发布大雷雨即时信息。也是还好，没有被吓到，只是雷声突然间很大声的。那这种天气形态呢，就会伴随着比较强的降雨，甚至闪电打雷。那也不排除有强阵风的一个情形。大雨一直到初一透早才大转好，上大的累积雨量是伫北门区74毫米。那台南沿海嘛落大雨，前一暗已经上雷公雨，还甲有一间公庙举办厝瓜抽奖的暗会，现场是路苍苍。哦，当了雷公死啦！哦，我这来咧，就雨足大个咧，砰砰叫，风也大咧。安尼哦，那食饭有受着什么影响无？食饭啊，都收收的啊。倒啊无陪伊，但是倒啊，阮话拢无去怎，阮怎，搁然后雨落了，我嘛是搁来食。停了那个。继续，因为阮无留奖品，阮要搁继续留奖品啦。以台南市来讲的话，是在北门地区这边下比较多，将军麻豆这边都有下大概70毫米左右的一个雨量。那全市来讲都有下雨的情形发生。气象署南区气象中心进一步表示，以天气系统来看，这波降雨过到大转好，一直到明仔载后日拢是稳定的天气。不过后一波方面，有搁会伫清明连假期间挖境，尤其是初6、初7这2天水气较高，有真大机会会落雨，嘛呼吁民众出外就要注意安全。记者文正兴台南报道。昨午北部嘛，因为风面的影响，天气乃做风台，透大风又搁落大雨。今仔日时的天气，阁是嘛是真无稳定，不时会落雨。气象署是提醒民众，驶车、骑车拢爱特别细腻哦。虽然今仔暗时这波风面就会通过，也毋过清明连假会阁有另外2阵的风面形成，雨水会较济。昨午若风真透，阁不时上大雨，雷公四若直直来。气象署表示，昨午上强的风是伫平湖东吉岛有到17级，新北市淡水也有到12级。桃竹苗地区大概是10级左右，因为风面当咧通过，今仔日时的天气也是无偌稳定，民众出门的时驶车、骑车拢要注意安全。不过今仔暗时风面通过了后，天气比较较稳定，明仔载和后日的天气就会反烧了。整体的环境呢是更加明显的偏回暖的状况，所以各地的高温大致可以来到29、30度以上。那甚至我们在3号随着西南风的增强，除了各地的气温再稍微增高一些之外，东南部甚至有焚风发生的几率，局部高温可能来到36度以上。讲到清明休假的天气，中央气象署表示，拜四开始有一波新的风面，会去影响到台湾北部甲东北部地区。刷落去拜六嘛，阁会有另外一个新的风面，所以连假4天的水汽会较济。不管是要陪梦，也是趁休假出去佚佗的民众，拢爱注意天气的变化。至于呢，从4号到5号，我们开始受到下一波的锋面影响，届时北部、东半部和中部的山区会有一些局部的阵雨出现。
而下一道的封面呢，预计在6号、7号左右，又在台湾的北部海面附近形成组织发展。所以说呢，这段期间水汽再度的增多，环境上面更加的不稳定。落尾中央气象署提醒，拜时进前，金门甲马祖可能会大雾影响能见度。明仔载透早，中南部地区嘛有可能会有类似的状况，请民众唔若出门在外，爱较细腻淡薄，嘛爱随时注意气象署的上新资讯。记者刘时武、谢桂林台北报道。来看金门哦，昨因为蒙雾海空的交通大乱，有将近2700个旅客伫金门无法度返来台湾，所以今仔透早，台北松山佮金门机场人是吵。今仔天气较好，民航局佮航空公司就赶紧来加开班机哦，国防部嘛调派军机，航港局嘛派出船来疏运返乡制作的民众。机场的大厅客满人，礼拜暗真侪旅客赶大包细包的行李，伫咧候补柜台等。电子看板显示，敢若是要等候补返来台湾的人就超过1000人。要回台湾扫墓啊，那天有雾的话，就要在这边。我们从早上等到现在，预计就是早上就到台北。我们是后补到100多号。金门大蒙雾对外的海空全部受影响。因为能见度影响飞行的安全，台金航线航班昨来回总共被取消31台次，将侪旅客调伫咧机场，影响的人数有2691人。到4月7日透早5点，气象署无搁再对金门发高雾特报，滞留的旅客会慢慢消退。可能礼拜4到的时候，当下可能就是可以先预判一下，大概可能会有多少几率会有这种情况出现这样子，可能就变成说不会玩那么久了，就是可能隔天就回来了。小三通也受影响，金门县港务处31日下昼公告，规港拢停航。因为海岛型气候影响，每年3月到5月拢是金门大蒙雾的季节，常常造成高雾影响海空运输的情形。4月初3、初4清明的前后，若是个大蒙雾，官府可能会启动台金疏运专船，协助民众返乡的需求。松山机场即天的航线是无受影响，对外来回班机起降拢正准时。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国在台协会 AIT 的主席罗森伯格，甲美国国务院亚太局的驻签顾问罗俊平，昨是来台湾访问。今仔嘛甲总统蔡英文见面，总统是感谢美国对台湾坚定的支持，嘛希望讲美国甲台湾伙伴的关系会使继续深化。今年是台湾关系法立法45周年，台美伙伴关系在美国跨党派的支持下，不仅历久弥新，也持续壮大。未来面对快速变动的国际情势，台湾会更会跟美国以及其他民主国家携手合作，来确保区域的和平稳定，促进全球的繁荣发展。The United States and Taiwan also share a deep and abiding interest in maintaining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The U.S. commitment to Taiwan is rock solid, principled, and bipartisan, and we also welcome your continued commitment to maintaining the status quo. 这届是今年总统选举了后，罗森伯格3个月来第2届来到台湾访问哦。5日抗新政府特别上任，佮加上两岸的关系真紧张。罗森伯格这次来台湾，外界是认为讲，伊是来了解台湾政治的局势。副总统赖清德今仔下晡2点半嘛，伫总统府甲罗森伯格来见面。再看宝林地是食物中毒一案哦，搁再增加一例，是一个住伫新北市43岁的查某人，伊去病院治疗，即马嘛已经登去厝里休困咯。目前哦是已经超过30例。虽然食药署检验35种的材料，拢无验出米加骨酸。卫生福利部的处长王必成哦，伊是认为讲，可能甲已经用完的前一批几啊条有关系。另外，远东百货 A13宝林地是环境采检哦，上紧2礼拜内会有结果。保龄中毒案有没有在你们理赔范围内？对记者提问，伊无做出回应。先安东警产险甲台视大公司找伊派高层出席会议，因为保定地设信义 A13店引起的食品中毒案件，台北法制局要厘清因的承保范围，敢是包括整个美食工厂。现在东基保险，也就是大时代，它所保险的范围必须涵盖整个美食广场。
如果没有含光，我们就会依照《消费者保护自治条例》依法开罚。到初一早起，上新统计，宝林的食品中毒个案高增加一个，目前累计通报已经超过30个，其中2个人死亡，带甲予病亡的有5个人，搁较有人肝严重损伤，爱换肝。经过中央检35件实在体检了后，卫福部处长王必胜表示，全部拢是阴性，无检出米秆菌酸。包含了一些蔬菜啊，还有一些调味料啊，那这些当然原始的果条、香兰叶这些都有验啊，通通都是阴性。我自己推断还是跟这个果条的关系是比较大。采检的食物检体拢是10月4、3月26为宝林大会，但不过多数的患者食饭拢集中伫3月20进前，所以王必胜研判可能是前一批有问题。也毋过要找到相关食材实在有难度。除了食物采检之外，人的采检也搁有登去厝收养的狗的人检体还未出来，环境采检结果要2礼拜左右的时间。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立法院的卫环委员会，今仔是邀请卫生福利部针对重大的食安事件来进行检讨报告。那也立委是讲哦，即马有真侪民众定情讲哦，因拢唔敢食鸡仔条，所以有店家的生理是真歹，所以要求卫福部赶紧调查好清楚。公卫专家何必向是表示讲，即届引起米加菌酸的唐菖蒲伯克氏菌哦，伫台湾是头一届发生。伊怀疑讲，这个细菌是对中国未来台湾。也毋过部长试水员是认为这无啥可能。宝林地小食物中毒案件继续滚加，而且又调发现，真侪个案是食鸡仔条河粉才出现症状，相关单位还在调查当中。不过有立委表示，已经接到未少定情的电话，要求卫福部赶紧调查清楚原因。若无，不只是民众唔敢食鸡仔条，业者生理也是头。学校也可以不用进吗？民众可以安心吃吗？在原因还没有查出来之前，大致上并不会有就是说并不是有那么风险。所以部长觉得风险不高。风险不高。因为现在另外，有立委认为，食安爱靠地方卫生局做第一线把关，不过连首都台北市的稽查人力拢无够，也招未满，呼吁中央挹注地方经费。每一个地方都不够人，台北市的离职率甚至高达36%。想问一下，卫福部或是食药署有没有针对这方面有所因应呢？另外，进前公卫专家何美香表示，这摆中毒案件米加菌酸病原体已经在中国定根，台湾是第一摆发生案例，怀疑是为中国流入台湾。试水员认为无介可能。一个毒素漂洋过海来的话，应该比较不太可能是这个样子了。因为它不是。这一个毒素本身并不是说单纯在实验室里面制造出来。因为国内连续发生苏丹红、宝林地小等重大食安事件，总统当选人赖清德特别在5日空上任，内阁变动也真受外界关心。风社包含卫福部、交通部等首长，拢被列入留校查看名单。试水员明白表示，这个问题伊未回答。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前总统马英九今仔带20个学生做伙去中国访问11天，外界预期讲马英九会甲中国的国家主席习近平搁再见面。马英九今仔早起伫桃园机场冒发表谈话，咱做伙来听看麦。就是希望在当前两岸情势紧张的时候，传递我们台湾人民爱好和平，希望两岸交流，避免战争的心声。我们此行既是和平之旅，也是友谊之旅。我已经卸任总统8年了，没有公职，也没有党职，唯一能做的就是尽一己之力，推动两岸青年交流，推动两岸民间减少敌意，累积善意。马英九这抓会去广东、陕西、甲北京访问团是安排初7会到北京哦。马英九敢要甲习近平见面，目前是还未公布，也毋过有风声讲哦，2个人应该会伫4月初8见面。再来看立法院的司法委员会今仔审查国党团的国会改革相关的法案，民进党团是建议讲加开公听会。总调外界面表示讲，这个版本哦争吵是真多，所以要好好讨论。也毋过国民党认为增加公听会是想要拖线尔尔，
总调部分其实呛讲，执政党就算要反抗，最后嘛是爱面对人民。民众党团的总调黄国昌是批评讲，民进党过去就有相关的提案，说唔敢来面对家己过去的主张。国会改革，拿着白党提出法案，立法院司委会侧意排审拿白党团提案。不过调也伫听书发言，讲红都超过半点钟。民进党团总召集人郭建明阁讲，拿白人会通过草案的版本，一定会形成实现。这地方审议法案哈，一定要把所有法案都对出来，这个不急的。那礼拜三开完公听会，你只要真的要的话，就要进行大会讨论而已，不要进行逐条，这样可能大家比较好解决。柯总召在这个会期的遭遇症这个不断的焦虑，我们可以谅解，可以体会。不管执政党如何的顽抗，终究要面对人民。拿到交战，原因是因为民进党认为这礼拜三公听会无甲民进党团的版本摆入去讨论，嘛认为讲应该爱搁加开公听会。国会改革的法案绝对是20-30案以上。那他需要的公听会讨论的这个量能充分的时间，绝对更为必要。民进党2012年就有版本就有草案了，想说这个还要再加开公听会，忽然感觉就是在拖延这个法案的进行了。调委吴宗宪补充解说讲，民进党版本顶礼拜5才提出，才会袂赴日去公听会。民众党嘛批评民进党过去其实都捌讲过建立国会听证调查的制度。现在的重点不是有没有开公听会。现在的重点是民进党自己过去的主张，今天敢不敢面对的问题。吴宗宪排定拜三公听会，无要加开场次。不过后礼拜调委轮到民进党张嘉宾，敢会增加场次，调也罢免会继续攻防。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国防部长邱国正伫国安局食头路的后生传出开查某的丑闻，部长早起伫立法院嘛向社会大众回释咧，强调讲伊会专心伫公务，也毋过嘛讲到后甜，目眶嘛红红。邱国正嘛讲伊袂帮后生拍火，立委嘛真关心讲因规家伙伫营区迄个相片，哪会出现伫媒体顶头？那首先我对各位感到很抱歉就是儿子的事情造成他那么多纷扰。近日伫国安局后生互人野草讨回台，严重影响国军形象。国防部长邱国正侧意第一摆公开出来，一开喙就先向社会大众回释咧，讲到这代志已经立案调查。代志发生的时阵，伊向蔡总统请辞，毋过被遗留。邱国正强调，伫公务方面未分心，毋过讲到后生邱国正目眶红，情绪后甜。他点了火，他一定要承受。但我跟各位报告，家人也会做他的支柱，因为毕竟他是我的孩子，这我们要承担。伊强调，亲人会作为后生支条，毋过立委也关心邱国正伫营区的全家福的相片，牵涉国安是安怎被流出去？国军治安保防是不是出现漏洞？当然那天我也疏忽到因为家人那个孩子刚生没多久，大家看一看。怎么样拍，怎么样流出去，这也是在这个立案调查当中的一环。另外，中国无人机创制金门二大岛营区顶悬涉官兵的活动，不过军方部回应是无人机伫一头激光，官兵无法度马上看到，引起争议。邱国正表示无法度认同这个讲法，承认是国军训练不够。我们定出一个很明确的方法。对，所以这我也彻底检讨。严格讲起来，就是训练不足。训练不足，对，我们会去强化。另外，曾总统也强调，初二要甲萧炳琴去国防部，国防部比较兵马带交接政权的方式，向赖清德进行机密干部。邱国正表示，会针对国军目前状况，甲未来规划来说明。记者综合报道。前一站，民众小买 ETF 0094今仔正式挂牌，也毋过落破当初买的10块，成交量嘛超过55万张哦。针对0094挂牌表现，金管会主委黄天宝是表示讲，尊重市场的机制。真受外界注意的元大台湾价值高息 ETF 初二以净值价9块9角二正式挂牌就市。虽然一开盘出现小红的局势，也毋过随之震动行盘，上价捌盘到9块8角，盘破10块的新高价。虽然盘后收线，股价也慢慢回升，也毋过交易量继续补充，成交量已经突破55万张。主要就是股息啦，对，那
我觉得一开始有卖压，应该大家会恐慌吧。本来就是像这种基金类或者是期货股票，本来就是有涨有跌嘛，那就是我觉得静观其变。0094控是3月11展开募集，短5天就募集1752亿，创史上台股 ETF 募集规模上大纪录。到3月29为止，人数达到708368人。根据元大投信公布的50档成分股中，前10大依次是中盈，持股占比达到9.31%上侪。过来就是新商、联电、中美晶、和硕、联发科、日月光等，只是前10大成分股早盘拢定系早盘的局势，其中日月光波幅上重，有超过5%。原本市场上一些要搭 ETF 轿的投资人，也老早就已经上车了，所以变成就是说这一些 ETF 的高股息成分股欠缺买盘的这个支撑，所以变成挂牌之后呢 ，ETF 会有净值这个下滑的一个情况。我想我们就尊重市场机制吧，我们希望行销上面就是要让投资人确实了解。通路上也要做好 KYC， 交易所这边会对整个市场、整个在风险管理上机制的演绎。分析师认为，高股息 ETF 诉求的是长期投保了后有一个稳定的股息。那台股行情袂歹，即个高股息公司股价也会跟咧大盘指数去。才有趁价差、趁股息的机会产生。另外，台股早盘以小期25点开出了后，伫台积电等大型宽达股甲团散金融股的协助之下，捌大期超过90点，相关达到20387点。不过盘中台积电 AI 股价拄到卖单调节，加上清平廉价的比较啊，市场尾盘转为保守，大盘由红翻乌，呈现震动的局势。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有一个囡仔，伊伫体育课的跳绳啊，结果昏倒。这个囡仔是有心脏病的镜头，经过医护团队手术，伫心脏装电池哦，即摆伊的活动拢正正常咯。坐伫椅仔顶头看起来真欢喜，有完全帮式团队组长的9岁查某囡仔小晴，手术了后看起来甲一般囡仔无啥分别，也可以当自在走甲跳。你现在最喜欢做什么运动？跑步。完全帮式团队组长是囡仔慢性心律无条纹的疾病当中上严重的心脏倒手柄的心室，为着要拍出有够假的血液一直扩大，平常时无明显的镜头，一直到小晴上体育课跳绳的时阵，熊昏去，家长才知影代志严重。他就是在学校跳绳运动，然后忽然有就是晕眩的状况，然后到急诊室去，急诊室的护士帮忙去处理这样子。传统的治疗是用心导管的手术装接入去，会把线放伫个正边的心室，刺激心脏收缩。不过有13%的囡仔可能会出现心脏衰竭。医疗团队用新型的接入器直接安伫个心脏的传导系统，就会当免除衰竭的风险。新型传导系统节律器我们直接锁在段段，所以它可以两侧心脏都很均匀的传导，特别是左心室可以优先传导。病医表示，完全帮式团队组长会当分做先天有自体免疫抗体，甲后手心脏手术了后产生并发症2种原因。目前这项手术治疗有健保，呼吁家长若准囡仔有类似的镜头，就要量早予医师介入诊断治疗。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航警局今仔掠到一个对马来西亚来台湾自由行澳洲籍的查某人哦，伊的行李箱内底有6.9公斤，市价超过新台币4000万的海洛因，嘛已经移送桃园地检署侦办咯。有开行李箱的劫站，警方发现一包白色粉啊，重6公斤外，经过鉴定是第1级毒品海洛因，市值超过新台币4000万。在桃园机场查获1名澳洲籍嫌犯，以自由行为掩护，在托运行李内夹藏第1级毒品海洛因6.9公斤，当场以现行犯逮捕。代志发生伫去年12月，航空警察局安全检查大队会同财政部关务署台北馆伫桃园国际机场第2航站联合检查。自马来西亚入境来台的澳洲籍嫌犯托运行李，伫行李箱的结站内发现海洛因，人甲毒品当场抓到，查扣毒品手机等证物。嫌犯先从澳洲大寄至马来西亚，于当地取得夹藏毒品的行李箱后，再独自从马来西亚大寄来台。
澳洲籍60岁女性嫌犯落网了后，并讲是到马来西亚、台湾，拢是度假旅游行程。不过，互警方发现托运行李来，却无虾米衫加生活用品，颠倒是防诈骗，达到大量海洛因毒品，当场防逮捕上班。专案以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桃园地检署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土耳其进行地方首长的选举，结果第一大都市伊斯坦堡、有首都安卡拉，拢是在野党的现任市长连任。伊斯坦堡的市长伊马莫卢领导的共和人民党在全国16个都市拢选赢市长。伊斯坦堡的市长是表示讲，土耳其一个人当政的时代已经结束了。激动友内裤带挂在身躯边左手身上庆祝。现今伊斯坦堡市长伊马莫卢在地方选举当中得到过半选票，领先总统埃尔多安领导的执政党候选人超过10个百分点。伊马莫卢在当选感言当中强调，一人当政的时代已经结束。Bir kişinin vesayet dönemi bugün itibariyle bitmiştir. Bitmiştir. Cumhuriyet ve demokrasi bugün itibariyle tam yol ileri demiştir. 包含首都安卡拉市的反对党市长亚瓦许以59%派支持度领先，开票无到一半，伊就已经宣布胜选。伊马莫卢领导的共和人民党在全国得到16个都市首长，这是埃尔多安上台11年以来，政治发展党第一摆在全国性的选举当中失败。埃尔多安承认，选举结果不如预期。Ama hiçbir surette milletimizin kararına hürmetsizlik etmeyeceğiz. Milletle inatlaşmaktan, milli iradeye rağmen hareket etmekten, milletin takdirini sorgulamaktan bugüne kadar olduğu gibi yine uzak duracağız. 不过，埃尔多安也强调，这是一个转变，不是结束。只是土耳其北部、西部甲南部大片的地区，拢由反对派执政。即马就连东南部的库德族民主党，拢成功收复当地都市。8 yıl aradan sonra bu haksızlıkları, gaspçıları gönderdiğimiz için çok seviniyoruz. Bizim hakkımızı gasp ettik, olanımızı aldık, hakkımızı aldık. 路透社分析，土耳其人透过这一摆地方选举触发总统埃尔多安介的政党，这场选举确认在野党意外有政治实力，也确定伊斯坦堡市长伊马莫卢作为埃尔多安未来对手的地位。国际新闻陈伟仁报道。以色列伫拜六礼拜发生以哈冲突以来上大规模的反政府示威有几啊万民众不满总理纳坦雅胡要甲互哈马斯掠走的人质救回来，要求伊爱落台。警民嘛发生冲突，因为纳坦雅胡要开对中的手术，伊讲出院了后，伊一定赶紧尽全力甲人质带回来。警方将示威的民众互相堵塞，边有真侪人用身体伫咧动。几落万的民众聚集一日，耶路撒冷国会大楼外口，反对政府，反对总理纳坦雅胡。真侪人举着苏莱人的相片，顶头写着“伊已经无时间通等啦”，该挖的带带。搁再过差不多一礼拜，以下冲突就要满半年。加上对付哈马斯掠去的人质是生也是死，拢唔知。If they are unable to do so, maybe someone else can do that. 总理纳坦雅胡一直讲会甲人质救出，不过一直到怎么拢做袂到。轰炸巴勒斯坦，怕是哈马斯重要人物。去年11月有一礼拜停火，差不多一半人质被放出。不过国际调停想要将其他人质带来煞失败。30日搁重新会谈，不过希望无啥大。在这天，纳坦雅胡伫咧接受对中的手术进前发表全国演讲。אעבור את הטיפול הזה בהצלחה ואחזור לפעולה מהר מאוד. הקריאות לבחירות עכשיו, בעיצומה של המלחמה, רגע לפני הניצחון, ישתקו את ישראל במשך לפחות חצי שנה, להערכתי 8 חודשים. 示威民众认为纳坦雅胡去年想要司法改革，所造成严重的政治分歧，减弱以色列的国力。哈马斯才会趁这个机会入侵。有人认为纳坦雅胡破坏以色列甲美国的关系，而且即马又搁传出贪腐的丑闻，伊这个人注重个人的政治性命，不是国家的利益。另外，巴勒斯坦的新政府第30日宣誓就职，这个团队是由加沙人加4位女性组成。伫
伫改革河城中是一个驻地政府主席阿巴斯任命伫咧商界身份正悬的名酒穆斯塔法担任总理，将领导加沙走廊救援加重建，抑个改革巴勒斯坦驻地政府机构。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再来看保加利亚甲罗马尼亚3月31开始加入欧洲申根区哦，未来往来这两个国家航空跟海运的旅行，都无需要搁边境检查咯，也毋过赛车嘛是同款爱过海关。罗马尼亚首都布加勒斯特附近的奥托佩尼机场，30个小出欢迎来到申根区几个大里。这座机场是申根航班上大的中心，有一寡新建范围，但是为了这个时刻设计建造的。Aș putea să spun că am economisit în jur de 20 de minute și chiar mai mult. 罗马尼亚加入申根区了后，有4个海港加17个机场适用。另外一个保加利亚，同款也是经过几啊年的协商以后，能够往来申根区的航空加海运旅行，无需要边境检查，也毋过陆路游玩有限制，因为烦恼非法移民问题。所以奥地利2022年底否决这两个国家列入申根区。This is a really historic moment for Bulgaria. 去年罗马尼亚、保加利亚甲奥地利3国达成政治协定，同意申根区要延伸到罗马尼亚、保加利亚的空中甲海上边界、陆地边界的开放问题，是延到今年讨论。不过，会当伫海空两路先解除管制，已经是重要的开通。保加利亚甲罗马尼亚加入了后，申根区成员国都有29个。申根区1985年成立，有10亿外人，伫无内部边境管制的情况之下自由旅行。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过来消息来看，交通部观光署原本是定出今年1200个外国游客来台湾的目标，也毋过交通部长王国材今仔正式讲哦，因为中国游客来台湾不如预期，所以目标会来修正。今年望讲至少有1000万的外国旅客。观光署长周英辉进前估算，自2014年原本有200万到250万大陆客来台湾，不过因为中国迟迟无开放，估算全年来台湾旅客可能会减少，落伫950万人左右。离去年定的1200万人有一段落差。交通部长王国材证实，中国对团体旅客或者是自由行的旅客，无要互旅客来台湾态度比预期更加坚定，所以全年目标会修正做1000万人，至少要恢复到1000万，这样的一个水准。本来对于两岸交流还有这个一些期待啦，现在看起来还看不到曙光。旅游业者回顾，2019年疫情进前，中国来台湾旅客占外籍旅客3成。另外，过去常常来台湾的日本客，也因为机票大落，降低出国的意愿，来台湾人数也对咧减少。面对两大客源市场流失，观光署爱国有更较好的作为。如何就是在东南亚以及欧美还有日韩的部分呢，来补充签证的宽松、转机旅客或者是用一些相关的宣传。观光学者分析，显示去年1月来台湾旅客，韩国1个月11万人上济，衰去是日本、香港、美国，第5名是菲律宾，1个月要3万外人来台湾。其中韩国旅客大部分是少年人，菲律宾是家族旅游上济。建议应对这附近区域提供精准的行销，更加强来台湾的意愿。比如说韩国，因为他们对于这个台湾的节庆活动、文创产业等等，它是比较有兴趣的，因为目前它的客群主要以年轻人为主，所以这个族群大概就要投他们的喜好来去做操作。学者明确表示，疫情了后，全亚洲都推出优惠来抢观光客。想要抢人，爱针对目标旅客爱好。另外，除了追求来台观光人数以外，爱提悬观光产值、旅游满意度、加中效率，这是永续发展观光市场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国民党立委鲍昆基提出全国高速铁路建设特别条例草案，甲国华会定做是主管机关。也毋过，国华会主委金明显是指出讲，交通建设主管机关是交通部，嘛强调讲，现在机制就当来推动高速铁路的建设，毋免搁特别定特别条例甲基金目来推动。也毋过，那别立委是批评讲，国华会是杀责任。为了推动花东交通建设，
国民党立委莫君奇顶日提出环岛高速铁路建设特别条例草案，将国发会命定为主管机关。因过国发会书面资料刷写现行机制，有够推动高速铁路建设，无需要另立特别条例甲基金推动，引起立委积极推下责任。退回吗？还是等到了委员会审查，到了院会去表决？因为我们是审议机关，所以我们还是请交通部，他可以提出他的可行性的研究出来以后，我们再来审议。你就是可以从中来做一个协调者的角色，对不对？因为交通部他所有的专业都在做这件事情，我们国发会真正负责这个交通的只有5个同仁而已，所以这个承担分工是不太一样的。有立委认为，环岛高速铁路建设特别条例草案有挖一半立委联署，三读通过几率大。因过国发会说讲无需要这个条例，敢讲国发会要退回草案。国发会主委姜明兴强调，尊重立法院的决议，也支持交通建设。因过环岛高铁草案会当依照既有的机制顺序去做。另外，草案中明定环岛高铁建设完成未当超过10年。国发会回应，10年建设期限真歹实现，应该务实评估。10年之内完成，您觉得合理吗？包括从可行性研究开始到最后完工10年之内，相对于过去的各个计划执行之夜，相对是比较乐观，可能跟实际上的需求可能有比较大的差距。环岛高铁草案敢是会当三读通过，也唔知影。只是草案还未开始推行，敢若是主管机关应该定为交通部，也是国发会已经引起讨论争议。记者综合报道。顶礼拜六礼拜，高雄5月天甲大港开唱，高雄的饭店大房率是超过90%。也毋过，民众检举讲有女社的房间放10个名称位哦，一人一暝收2700块，实在是真超过。关公局稽查嘛发现讲，这间女社违法会罚1 15万。记得来上班哦，明天。大港开唱现场，歌手苗可丽甲皮卡配乐团伫台顶唱舞女，台卡真侪歌迷。高雄顶礼拜是真热闹，小连续有大港开唱5月天的演唱会，真侪旅馆的房间拢客满。毋过，所有业者顺势起价，有民众伫网络铺文讲，有青年女社甲一间房间来分做10张的床位，一个人困一暝，计数就要2700块。同款来看演唱会，民众表示，安内计数实在离谱。然后刚听到价格是2万7，这件事让我有点很惊讶。但是它又不是房间，它是背包客栈，我觉得这件事有点让我没办法接受。我们大概是900多块，然后住的是就是比较好一点的饭店。观光局31也前往稽查，这间三明区青年旅社3间房间的计数分别是2万7、18900甲13600，业者拢总分做单人床咧卖。观光局表示，37天计数超过原本登记房价40%。业者爱罚15万，另外今年1月到3月，观光局拢总稽查111间的旅馆，有9间来违规，这间青年旅社是计数起上济。本局稽查后，确认当日房价已超出核备房价40%，将依发展观光条例裁罚15万元。去年 Coldplay 来高雄开演唱会，有4间业者违规起价互罚款。观光局表示，接落来这个月高雄阁有真侪演唱会，会随时派人员调查，维护消费者的权益。记者钟义辉、邱昭荣高雄报道。台语的戏剧是愈来愈侪哦，也毋过台语的演员较歹找。有剧场最近就办台文演员的工作坊，望讲来培训演员学台文、讲台语、甲表演哦，来帮助演员会当争取到愈侪表演的机会。咱做伙来看卖。做一个台湾人，是安怎袂使家己管理家己？是安怎袂当做家己的主人？盐水大饭店公司台语台第1出时代剧，自3月开播了后，人气甚至要冲到 Netflix 第2名。而且最近台语剧不止啊多，亲像有讲歌戏班讲述的勇气家族。心骑白马，这台上救起你啦！毛以1950年代台湾企业家林丁和日本人做成立谈判背景的商魂，捌做过《通灵少女》电视编剧的林炳焕指出，市场对台语演员的需求增加，但是缺欠学台语的环境，所以因办一个台文演员工作坊，要帮助学员学台语文，嘛通感受到台语的趣味。
希望讲，就为这个工作坊，为阮做这台语戏出开始，就互大家感觉到，这台语戏出毋是拢是做互这年岁较大的人看的。互因演的是每一个年岁的人，就是播这台语戏出，看台语戏出，拢会感觉足趣味的。台语戏出愈来愈侪，网络顶嘛有观众会讨论台语开口发音等等。伫工作坊做台语剪的黄旭成，家己本身嘛是剧场的演员，伊表示其实演出要爱有台语开，无论是编剧、演员等等，拢爱有台语的思考。编剧也必开始，一直到上尾伫舞台顶，还是讲伫镜头面头前去演出。一条线呢，其实拢每一个过程拢非常的重要，就是本地就是爱用这个语言去思考，写出来物件才有迄个开，台语开哦，台语的理路。协助规划工作坊课程的黄旭成表示，因有针对台语的听讲读写来开课，自4月29开始到5月底有一系列的课程，希望会当帮助到演员和对台语表演有兴趣的人，做阵拍拼，让台语戏出的品质愈来愈好。记者卢尚如、曾俊佑台北报道。再来看大甲妈祖进香，初5要起驾，计共有9日8暝，爱算初6得行到中华哦。暗时会经过逐档拢会抢救的民生地下道，为了避免冲突哦，中华警方是表示讲会派出3000个警察来维护秩序，今仔嘛是演练。马祖乱桥特别到啊，两阵人随一个来互相呛声，冲突了随发生，警方也强制介入。警方甲两阵人加开所卡鸟啊，不满警察的作为，冲起来想要攻击警察。警方甲查甫人压伫咧涂骹，随后赶到现场调度队形部署，避免双方人马搁再接触，引起冲突，完全是唔敢大意。中华警方初一早起进行这场演练，就是为着初5大甲妈祖绕境进香做准备。假如有不服指挥的话，有聚众要抢轿或暴行斗殴的部分，我们会依规定来逮捕。这个月初5，大甲妈祖就要起驾，按算初6会到中华，暗时经过抢救一点民生地下道，也因为2022年通促党总裁张安乐有派人和警方发生严重的下体，中华警方去年成立机动应变队，由镇南宫董事长甘清飘亲手呼救，才互乱桥平安通过。今年成立特殊任务小组，佮加入各分局的教官，全力要来防止暴力事件。经常在执行这个大甲妈祖绕境的勤务，那也比较了解这个冲突发生的这些群众，他们的一些行为啊，然后他的一些态样。警方只要不能够掌控得宜，不要让它产生流血事件发生，那警察的责任就够了。警方表示，今年除了韩国强庙签署公约以外，也伫咧5大冲突热点部署超过3000名警察，特别是这届绕境当着清明连假，安算人会搁较济，警方也会尽全力维持治安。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的盐埕一间公庙昨新闻出巡哦，也毋过民众是真不满讲炮啊造成噪音甲污染，先叫伫路中佮导火哦。庙方今仔早起嘛出面来回息咧，表示讲因会来检讨改善，环保局嘛已经开出6张的罚单咯。炮啊声当中敲出大量的烟，这是高雄盐埕区的一间公庙，伫咧3月31办的绕境活动。放炮啊的噪音、影影，佮加上新桥熊导火，是惊到部分的民众。那么久没那么热闹了，是还好啦，还 OK， 一天而已。今年凭良心讲，去年是比较夸张，今年他们就是有收敛一点，然后他们是环保炮，但是放的时间不久。居民表示，今年的噪音点问题已经比去年较改善啊。古过一届民俗活动是会当体谅的。初一透早，庙方人员甲里面志工队伫咧附近拼炮呼。庙方讲，绕境的时阵有请清洁志工甲泉水车伫边仔准备，毋是啥物代志拢无做。都是有经过合法申请入权回来，但是也在此跟他们说声抱歉哦，他们这样力挺我们，造成他们的困扰。之后我们会去改进。公庙会室咧表示继续改进，降低影响。也毋过因为放炮的时阵呛出大量的烟，加上炮火无平清气，环保局嘛依照空污法甲废氢法，甲庙方开6张罚单。爆竹产生明显粒状污染物，违反空污法32条规定，裁处1200到10万元罚锾。炮穴未清扫干净，污染地面，违反废氢法27条规定，
裁处1200到6000元罚款。台湾各地拢有大大小小绕境活动，警方提醒，绕境的时就要遵守交通规则，放炮啊嘛要保持安全距离，确保人甲车的安全，避免影响到当地居民的生活。记者高雄报道。市民陪忙要特别注意哦。林业署表示讲，台湾树林火灾有97%拢是民众无细理造成的，所以就发简讯哦，提醒民众去树林有用到火，就要细理。因为山坡地冲到天顶，这是2021年4月伫南投溪里乡发生的森林大火。平常时咧做森林保育、巡逻、防灾工作的森林管护员高仲凯也爱参与拍火，因为大火真我市区，伊想起过程也是感觉真紧张。鱼池大火这个，我觉得它比较难救的点是在于它的保全对象比较多，包含学生，包含一些乡民，那甚至是包含我刚刚讲的电塔的部分。根据农业部林业署的统计，台湾森林火灾有97%拢是因为因素造成的。这几年因为气候变迁，若拄着长时间的酷旱，森林起火就愈恶拍发。林业署讲，当年的10月到今年的4月份，中南部天气干燥，较会发生森林火灾。即摆要清明，民众陪忙可能用到火，林业署也用细胞简讯提醒风险。透过这个跟气象的那个结合，那我们预估说这个哪些地方呢？就是长期干旱，那是一个这个森林火灾的高风险地区，灾防细胞的那个告警简讯那让民众知道说，你所处的位置，你已经进入到一个森林火灾高风险的地区，那特别要注意不要去用火。大部分其实坟墓周遭都是芒草，那芒草烧的速度又特别快，火星真的不小心把它吹到我们的那些比较容易的一个燃料的时候，那可能一下子风一来就整个就往上烧，1秒钟它可能可以3公尺的距离就火就过去了。林业署即阵也伫台北市办特别展览，用青标准火甲火拍花。展览场嘛有活动装置，互民众了解森林大火有偌恐怖，也互囡仔甲参观的民众了解预防森林火灾的重要性。记者林玉凯台北报道。当时基金会举办2024年结婚得赢的比赛，奖金上侪有30万哦。今年个新增加特定族群的奖金，邀请警务佮矫正机关等人员做伙来结婚。当时2年办一摆结婚得赢比赛6月开始，今年选伫警察专区学校举行。因为今年增加特定族群奖金6万，邀请警务矫正机关人员佮法务部收容人加入结婚。我从高1就开始抽烟，我曾经一天将近大概1包烟，然后就是长久下来发现，其实这样对我的金钱还有对我的身体都是一种负担。因为警察工作压力大、工时长，可能会用结婚来疏解压力。办12届当时基金会今年第一摆甲警政署合作，要互7.7万个警察人员甲学生斗阵加入，当年观察落来，活动确实能有效帮助结婚。至少75%的参赛者能够很坚持到底的完成这1个月的戒烟的一个努力。那1年之后呢，仍然有35%的我们参与的电影君子们都没有再吸烟了。已经结婚将近20年的国民健康署署长吴兆坤讲，新冠肺炎当初大家拢真惊吓，不过慢性疾病对个人的威胁其实比传染性疾病较大，尤其结婚甲10大死因当中的7大死因拢有关系。10大的死因包括我们的癌症，包括我们的心血管疾病、脑中风、糖尿病、肾脏病等等所谓的肺部的疾病相关的，都跟我们抽烟有关。叶真二路也甲大学学生讲，就算是当年结婚的人，若起心动念，都应有机会成功结婚。这摆全国结婚得赢比赛，有机会会抽到上悬30万的奖金。结婚甲无结婚2人一组，希望有亲戚朋友勇敢行出结婚的第一步。记者综合报道。荒野保护协会甲台东县的野鸟协会最近伫台东治本湿地调查发现，讲今年的雉鸡数量因只有观察到115只，比去年196只是减少81只。初步是认为讲，可能是去年治本湿地大火，佮加上外来种的草青啊上过济咯，环境受到破坏。即嘛是雉鸡繁殖的时期。
伫本潭地会当看到色水真野港的鸟仔出来行踏。3月31日，红叶台东分会甲台东县野鸟学会伫伫本潭地做体格调查，结果今年敢若观察到115只，数量敢若比2018年深头起调查较悬，不过却是这5年来上少的一届。保育团体研判，去年调查伫本潭地体格了后，就发生大火，生态地受到迫害，要维护复原。相对于以往少了非常多，那推测可能是因为资本湿地有发生过火灾，造成这个栖息地环境有变动。红叶台东分会嘛观察到，伫本潭地水源减少，造成体格食食的来源嘛减少，体格可能迁徙去别个所在。目前已经甲县府协调，将伫灌溉水尾水流的方向，互潭地生物会当提供野鸟充足的食物来源。是把那个排水道修正为往保安林的地方，而不是本来设计的，就是从湿地的核心区穿越哈，那样子会对湿地的影响很大。另外，伫本潭地环境长期拢去用氮废弃物，伫草坡内底会当看到建筑，还有家用的废弃物。红叶保护协会呼吁，伫本潭地是国际鸟鸣公认重要野鸟类的栖地之一，应该珍惜甲保护这各种的野鸟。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宜兰的绿色博览会最近开幕了，也毋过有民众反映讲哦，有5只兔仔拢互关伫一个真细的笼仔内底，伫电视内底哦无水嘛无草啊，看起来是对动物真无友善哦。县政府是表示讲，因会来改善。兔仔互关伫真下笼仔内底，脚踏板还是铁网啊，外界烦恼安尼兔仔的脚会受伤。有民众去宜兰绿色博览会翕相的时阵，发现深头起笼仔内底是饲5只兔仔，毋但伤客，还佫无提供食食甲水，完全无符合动物优先。因为他抓出来的时候是已经有味，然后是过来是先放那边让人家看。绿色博览会工作人员解说讲，兔仔是已经饲饱了后，才对外来电视，为了避免外界议论。已经有放兔仔的食食甲水，嘛有放脚踏板啊。但是兔仔嘛喂5只，感觉剩1只。兔子区现在剩1只兔子啊，没有其他兔子的时候，我就觉得说它蛮孤单的啦。是空间是变得比较大，但是好像变得一个人有孤单了一点。不过民众对新的兔仔电视区也是无啥满意，因为敢若放1只兔仔伤过孤单。这届并不是绿色博览会头一届电视动物，今年动物纵横的展区，还有电视牛甲羊，场地比往过较大。不过想袂到这届活动的主题以农业生活、生态保育、影响未来为方向的绿色博览会，带在电视兔仔空间，引起对动物无友善的议论。确实有一些比较不妥当的部分呢，我们就立刻要求改善哦，包括这个地垫的部分呢，我们有加上木板。县府表示，已经有请动植物防疫所的人员做伙去现场访视，要求针对电视空间无够友善的部分来做改善，而且上侪以电视2只兔仔为限制，提供对动物更较友善的环境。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泰国政府对20年前哦，为着发展经济，就一直真支持文创产业。虽然政局无稳定，政党会轮替，也毋过哦，对文创产业相关计划的支持是拢无停过。看人真的会戏机场景专业制作，戏机摄影棚改变传统制片的手法。影视产业是泰国文创发展重点。2003年，泰国为振兴经济，选定文创当作有行经济的火车头。泰国政府把创意经济列作國家發展嘅優先項目。ที่กำลังทำขึ้นนะครับคล้ายๆกับคอกค่าของเกาหลีคือองค์กรที่สนับสนุนให้เรื่องไทยซอฟต์พาวเวอร์หรือแม้กระทั่งหน่วยงานต่างๆที่อยู่ภายใต้การกำกับรัฐบาลหน่วยงานเศรษฐกิจสร้างสรรค์ที่พยายามจะเข้ามาพัฒนาองค์ประกอบของอุตสาหกรรมไทยคอนเทนต์ทั้งหมดนะครับ正有路是行新款，泰国文创最近这几年在国际正受注意，也让曼谷变作亚洲流行的都市。泰国政府去年10月成立国家软实力战略委员会，编列51.64億泰幣，要大力推動包含節慶、觀光、影視、流行設計，攏總11項重要嘅軟實力。เรามีโครงแพลตฟอร์มอย่างกลุ่มที่มันเป็นดีไซน์เฟสติวัลต่างๆที่เรามีเนี่ยการที่ขับเคลื่อนเชิงยุทธศาสตร์ด้วยการทำเฟสติวัลเนี่ยมันอาจจะเป็นช็อตคัทบางอย่างที่ทำให้เกิดความร่วมมือแบบที่เป็นควิกวินเห็นภาพได้รวดเร็วสามารถที่จะเชื่อมโยงชุดความรู้ต่างๆของคนที่มีอยู่เนี่ยเอาไปทำแล้วเทสกับคนได้เลย
泰国以文化特色做基础，表现家己的风格甲价值。经过这一年的发展，泰国展现超强的软实力，也真受注意，嘛创造出属有家己的东方美学。记者综合报道。下晡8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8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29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悬32度。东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7度。外岛地区上低18度，上悬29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